兄弟们，你听好了啊！听到了吧？我一踩刹车，前轮就发出吱吱的响声。我把车子开到那个修理厂，修理厂都没有检查就告诉我说刹车片该换了，报价800。我说800，你还不如去抢。说完我就把车子开走了。今天刚好有空，我就自己动手，看看能不能把这个问题给它解决了。这是我从网上买的刹车片，你们猜猜花了多少钱？一会儿要是真是刹车片有问题啊，我就顺手给它换上去。换刹车片对我来说特别简单，铁铁们你们注意学就行。来，先把这个轮毂罩给它拆下来，用个轮胎扳手把螺丝给它拆掉，用千斤顶把车子给支起来，把螺丝都给它拆下来，拿掉轮胎。OK， 轮胎拆掉了。轮胎放进去以后啊，咱们把方向盘向左打到底，方便拆卸。OK， 找个扳手把下面的这颗螺丝给它拆掉。拆起来特别简单啊，这个螺丝呢一般是13或者14的，这个是14的，找个14的扳手卡住，然后往上轻轻一拍，你看螺丝就能拆下来了。找把起子插到这个洞里边，往外一撬，让分泵回位。OK， 这就 OK 了。然后抬起刹车分泵，里边这2块就是刹车片了。这个是刹车分泵，这个是刹车片，这个呢是刹车盘。刹车分泵咬住刹车片，刹车盘就转不动了，松开就能转动，咬住又转不动了，松开又能转动。这个呢就是汽车刹车的原理。咱们把这2片刹车片给它拆下来。OK， 来你来看啊，这2个刹车片其实还挺厚，起码还能再跑5000公里。只不过是因为这些刹车片上有很多硬点，把这个刹车盘都给划伤了，所以说你踩刹车的时候才会有响声。其实像处理这些硬点呢，咱们只需要拿点那个砂纸给它轻轻的打磨一下，把硬点给它打磨掉，异响就会消失。但是他妈那修理厂竟然让我换，真的太坑了。既然新刹车片已经买回来了，咱们就给它换上去了。换刹车片更简单，这是新的片，咱们俩给它装回去啊。这个刹车片上呢有2个卡槽，对应的是这上面的2个凹槽，咱们把这个卡槽往上面轻轻一按，你看就装回去了。再把里边这块也给它装回去。OK， 这就装好了。装好以后放下刹车分泵，再装回螺丝，再把螺丝打紧。OK， 螺丝打紧以后啊，咱们把这个方向盘让它回正，方便紧轮胎，装回轮胎螺丝。降一下前筋顶，撤掉前筋顶，再把螺丝给它紧一下。OK， 螺丝紧好以后，扣好这个轮毂罩。好，左边的刹车片已经换好了啊。接下来咱们用同样的方法，把右边的刹车片也给它换掉。好，2边的刹车片都换好了。接下来这一步非常关键，跟我来。咱们呀上车打会儿，打着会儿以后呢，来一过来看，一定要重踩几次刹车，把这个刹车踏板给它踩硬了。踩硬以后，咱们的刹车才能正常使用。好，已经踩硬了。接下来就是见证时刻的奇迹啊！我呢继续往前开，看这个刹车还响不响？你听好了。听到没有？已经不响了，问题已经彻底解决了。怎么样？是不是特别简单？关注我，每天学点汽车知识。各位老铁注意了啊！如果你在踩刹车踏板的时候，感觉踏板非常硬，踩不动，这个时候呢，你必须时刻的紧盯前车，防止发生交通事故。
今天我来教大家刹车硬踩不动如何一招解决。通常遇到这种情况，你去修理厂维修，他们会让你更换刹车油，更换这个刹车总泵，更换刹车片，你钱花了不少，问题却没有得到解决。老铁们帮我点个红心，点个关注。今天我来教大家这个刹车硬踩不动问题到底出在哪儿。其实刹车硬踩不动就是由于这个刹车管里边的这个刹车助力单向阀有问题，看到没有？这个地方呢比较软，这个地方比较硬，在这个位置呢有一个刹车助力单向阀，如果这个阀坏了，就会出现刹车硬踩不动的情况。咱们只需要去汽配城花上个10来块钱，把这个管给它换掉，问题就能解决。怎么样？是不是特别简单？关注我，每天学点汽车知识。来，你看好了，我现在打火，看到没有？车子打不着，咱们再试一次啊！看到了吧？这台车一把打不着火，每次都得打个2、3把才能打着，而且打着以后，这个油耗还特别高。你知道是什么原因吗？走，去前面看看。这个毛病已经出现有半个多月了，车主去修理厂里面洗过油路，换过油泵，更换过曲轴位置传感器，花了2000块钱，问题没有解决。然后车主找到了我，问我说，像这种疑难杂症我会不会修？我说我专喜欢搞疑难杂症。车主说，你要是修不好怎么办？我说修不好我给你买下来还不行吗？今天咱们就看看在这儿能不能帮车主把这个问题给他解决了。像这种疑难杂症，咱们只要思路捋清楚了，解决起来反而简单。就比如说这台车一把不好打着火，一般来说呀，来你过来看，就是这个喷油嘴坏了。这个喷油嘴如果泄压的话，就会造成混合气过浓，车子不好打着火。但是你看这个喷油嘴这么新，很明显车主已经更换过了，所以说毛病其实不在这儿。那说到车子不好打着火，其实还有一个零件也会造成车子出现这种情况，而且很多修理厂都特别容易忽视。来，你过来看，就是这个凸轮轴位置传感器，我现在怀疑它有毛病，咱们给它拆出来检查一下。拆起来特别简单啊，先拔掉插头，再从家里拿一个扳手把这个螺丝给它拆掉。这个扳手特别便宜，你去5金店买的话也就2、3块钱一把。好，螺丝拆掉了，把这个传感器给它拔出来。好，问题的原因找到了。来，你过来看，这个传感器上这么多油泥，把这个传感器的头都给糊住了，怪不得车子不好打火。那既然找到问题的原因了，解决起来不就简单了吗？找几张纸巾给它放在地上，然后拿一瓶清洗剂把传感器头上的油泥都给它清干净。哇塞，你看多脏！这个清洗剂呢特别便宜，网上你去买的话也就3、5块钱一瓶。好，这个传感器已经清干净了，看到没有？跟新的一样。接下来咱们把这个传感器给它装回去，看看效果。把传感器给它装回去，紧上螺丝，把螺丝打紧，最后插回插头。好，已经全部装好了。接下来我就上车打火，看看车子能不能一把打着火。如果一会儿车子能顺利打着火的话，老铁们别忘了给我点个小心心，支持一下。接下来就是见证时刻的奇迹，我现在启动，踩刹车，挂 P 档，3、2、1，一把着，动力也很强劲。再试一遍啊，看好了，又是一把着，走去前面看看。看到没有？发动机运转的特别稳，问题已经彻底解决了。怎么样？是不是特别简单？关注我，交一个懂车的朋友。